大慈大悲的佛陀，天地间最尊贵的觉者。我以至真至纯之心，感恩您的降临。是你的呵护，让我走出荆棘，是你的妙法，让我身心安康，是你的博爱，让我海纳百川，是你的大愿，让我永世追随。我愿千万次轮回，拜倒在您脚下，寒久与您重逢，承接您的法藏。我愿千万次轮回，将您的慈悲播撒，领弱者寻常甘露，让一切众生自在吉祥。是你的目光，让我看透真相，是你的庄严，让我勇于承担，是你的伟德，让我告别懦弱，是你的教化，让我得以觉醒。我愿千万次轮回，拜倒在您脚下，恒久与您重逢，承接您的法藏。我愿千万次轮回，将您的慈悲播撒，领弱者品尝甘露，让一切众生自在吉祥。是你的感召，让我迷途知返，是你的智慧，让我欲望顿开，是你
光芒，让我点燃心灯，是你的慈悲护佑天下太平。我愿借万次轮回，拜倒在您脚下，含恨就与您重逢，承接您的法藏。我愿借万次轮回，将您的慈悲播撒，领弱者品尝甘露，让一切众生自在吉祥。恭请金菩提宗师带领大家在佛前敬香。大慈大悲的佛陀，感恩您的降临，让我们一切众生得到了生命的指引，得到了解脱的途径，让我们有机会离苦得乐。感恩您的降临。合十鞠躬。好，请金菩提宗师带领大家礼敬佛陀，一叩拜。起。再叩拜。起。三叩拜。起。合十鞠躬。恭请金菩提宗师带领大家浴佛。愿众生身心清净，愿众生幸福快乐。
愿众生富贵有余，愿众生智慧无边，愿众生早得解脱，愿众生如意吉祥，愿天下太平。感恩师父，恭请师父入法座。大家好，哎，今天我们赶上这个非常吉祥、慈悲、殊胜的好日子啊！凡是有缘啊，来通过这个网络来看我们今天的讲座和直播的朋友呢，那今天就有福了啊！这就叫沾佛光。感恩师父。那想请师父再给我们的亲爱的网友们也开示一下啊。那在这样的节日里边哈，大家去遇佛和供佛，会除了说是对佛陀表达尊敬之情之外，对我们自己会带来什么利益吗？一定会的哈。我现在讲的呢是比较浅显的啊，谁都能听懂的哈。利益就太多了啊。首先就是能够消灾延寿。哎，在佛陀的这个思想理论呢，就是叫大家记住哈，最著名的叫因果论，就是我们说种瓜得瓜，种豆得豆，是吧？我对人好，人家就对我也好啊，对吧？那我总去打人骂人，那肯定我自己也不安全，对不对？对，你带给别人危机感，别人也会让你产生有危险的感觉。你经常去帮助别人的话，你就会得到很多幸福、欢乐和好朋友。这个道理听起来那么浅显哈，但是我们在做事的时候呢，往往就会忘掉，甚至忽略掉，甚至叫根本就不知道。啊，总觉得反正我获得就好嘛，是吧？哎，所以呢，我们在遇佛的时候哈，让我们获得了这样的利益哈，就是消灾延寿啊，还得到健康快乐。因为沐浴佛陀，其实在沐浴自己的心灵。我们在这沐浴佛陀的时候啊，从真正我们先不讲那个科学道理哈，但是真正带给我们的利益，是让我们身心清净。你要心中有烦恼，就是不清净啊；身体有病，更不是清净光明，对不对？所以我将沐浴这个童子佛的时候，其实自己就可能身体好了是之前我运气不好，开始运气好了。你觉得做这么个仪式就有这么大的转变呢？这是最起码的转变，这是一定的千真万确的啊。还有接下来呢，就是第二项是富贵吉祥。好，再接下来呢，就是出入平安。今天城市人就是每天离不开交通，对不对？你不管自己开车还是坐交通工具，什么火车呀、公共车呀，你总要坐车吧？不管谁开车，交通永远都是有一些危险的啊。好，我沐浴佛陀，我们得到还有出入平安就光凭这一点，太该做这件事了啊！好，第四项呢，就是家宅这个平安吉祥有多少人家里不平静啊？有各种各样的事儿有的是邪气，有的是鬼气有的不知道是什么气，反正就是不好对吧？让我们睡不好、吃不好、喝不好这内心中不平静总担心着各种的事儿，这都是不太平安。沐浴之后你的家宅平安吉祥好，第五项，得好相貌得到相貌端庄姣好。其实一个人有的时候不知道什么原因，嘴有点歪呀鼻子有点歪呀
一个眼睛大，一个眼睛小啊，一个眉毛高，一个低呀，是吧？经常是这样的，有的时候不注意，但你修一修之后就是不同了，是吧？这现在是你遇佛，啊，遇佛之后，就可能觉得，哎，我的五官都变得端正美了，啊，但是人看见是欢喜的，啊，那过去人看见之后是不欢喜的，所以这个时候就不一样了哈，就是这个人气的问题啊，对，带给我们的相貌的这个魅力哈。第六，得这个聪明智慧。聪不聪明长在你的精神世界之中，没人看得见啊。对，那我们沐浴佛陀之后呢，我们身心清净，即得智慧。有多少人不是不聪明，他是总是心不在焉啊，只动大心啊，他的心定不下来，心定不下来，就觉得其实每一件事都没有思考完，就跳到下一件事情了。这个孩子也有，长辈也有哈，就各种年龄层都有这样的一种大脑思维模式的，它几乎不叫是一种模式，那是叫一混乱的跳闸状态。有很多人是这样的，其实就显得有点怪到笨，其实不笨，就是叫小小的紊乱，这也是业啊。所以呢，我们经过遇佛之后，哎，我们的大脑呢变成清净智慧有条理啊。其实发生不用大的改变，就将一个顺序重新排列好了之后，你就变得聪明智慧了，这是最初的哈。所以应该好好遇佛啊。好，第七呢，就是睡得安稳啊，睡得吉祥，不做噩梦。多少人睡不好觉啊？这个，所以你看我们这个关于让大家睡得好的这个音乐哈，催眠音乐帮大家睡觉的，特别受欢迎，是吧？哎，这个1年左右几百万的点击哈，很多人一到晚上睡觉的时候不行了，赶快点开我那个音乐就是听，是吧？那这没办法，所以现在有办法了啊，要遇佛，沐浴佛陀啊，就让我们身心安康，睡个好觉啊。第8，增进好人缘。哎，你这个人缘不好，也有很多与你长相没有关系，与你说话声音没有关系，与你外形没有关系啊，就是你那个磁场不太对。遇佛之后，让自己这个磁场清净安详，并且吉祥。一个吉祥的人同样，其实你自己不知道你的场什么样，吉祥的人就会吸引众生，连小动物都会吸引也增加了这个人气呀。增加人气，人家能喜欢靠近你，就说明对你有喜欢当然不一定都是爱情就是喜欢接触你，你就有好人缘，是吧？想结婚的，想找好工作的，想做推销的，都需要有人气，对不对？你做一切事业都是在为人在做，你就是做狗粮的话，也得有人去买对不对？也需要有人气这样才好。你修理技术再高，也是人给你付钱的，对不对？做那么多广告，人家为什么点你的？一看你照片，好，找这个师傅修，你看你就赚钱了对，这增加好人缘第9呢容易建立这个幸福美满的家庭哎呀，在当今这个时代到了自由恋爱的时代，就开始自由乱爱的时代几乎没办法结婚。很多人，还有的人干脆恋爱也找不到那个对象，一见面就崩了就根本就没法谈，怎么去结婚，怎么建立家庭呢现在好机会来了沐浴佛陀你就会改变沐浴之后你变得吉祥了你就容易成家立业找到好的结婚对象。第10，消除过去一切恶业我们在今天的我们的命，我们的长相我们的一切都是过去做好做坏所形成的现在的命运那尤其是我们多数的众生还是恶业多过善业就是来平衡一下的话，说一大堆做的坏事在那放着对，都是欠款的
所以遇佛之后，就将我们这个恶业呢，帮我们消除了。啊，佛欢喜之后，就帮你磨平过去的一切的恶业和欠债。那你开始就好了，你的命运从就尤其是比较差的命，就变成吉祥的命贫穷的变富贵丑陋的变美丽就是这样就会改变了。第11项呢助善神护佑这个神灵分很多类你这个去沐浴的是佛陀，你沐浴佛陀的时候，这一刹那，你那种恭敬心升起之后，那这个天上的大护法神说，派几个其他的小的护法神护佑他，这是个慈悲吉祥的人。你看，你就注视吉祥你不会说今天招鬼打着你了，明天叫个勾魂鬼吓到你了就没有这个事儿就是一切都是如意吉祥的好，第12就脱离邪道回归正道。当今这个时代，按照释迦牟尼佛的预言现在算是叫末法时期，所以到了这样的一个末法的时期，各种的邪说歪道去来勾引糊弄我们普通的没有智慧的人太厉害了我们比如说吸毒的人都振振有词，是吧？这适当的吸既能够提神，还会带来健康还带来灵感他说的也有套，对不对？偷东西的人说，这个富人的钱要不怎么花呀？我帮他们消业，所以我穷的时候就偷他的钱。你看偷东西也有真理，他就拼命偷东西，屡教不改，是吧？骗子更厉害。现在加拿大正常打你手机号来的，这个10之8九皆是骗子电话。你看，现在做歪道的反而是大大方方来打电话骚扰你，来欺骗你，是吧？很多人觉得是骗子电话，你骂他，对方给你讲道理，讲的革命道理，让你觉得骗子还是有道理的，对吧？吸毒的、骗人的、偷盗的，所有做违法勾当的，都觉得自己是替天行道都觉得自己是非常的正确。就是当歪理横行的时候，走向歪道的人觉得他获得了真理。所以这末法时期就是这样子，而且会越来越乱。所以呢，大家能够有这个机会每年有一次遇佛法会参与一下去遇佛。我们还有一项叫金盆洗手，在这个时候最重要的是在佛前发誓比如说我有吸烟的毛病，我本人不吸烟，我只是举例。我有吸烟的毛病，觉得吸烟影响健康，而且让别人觉得也不舒服好，我要改。所以你都到时候去到佛前去金盆洗手发誓改正。如果你的发誓是真的，佛加持你，你再吸那个烟就不舒服再吸烟觉得又呛又臭就不像过去享受吸烟的感觉了，就开始发生一种叫质的感受，质的改变的感受，就你的感受完全不一样了就是这样的所以的话，我们在这个遇佛的时候，正好是我们完善自己让自己变得更完美，让自己从这个歪道之中脱离出来。感恩师父。那有禅堂的地区我们的网友们可以到菩提禅堂来，在浴佛节期间浴佛、供佛、礼佛再加上金盆洗手。那可是有些网友可能不太方便到禅堂，或者家乡都没有我们的菩提禅堂，这个金盆洗手在自己的家里也可以做吗，师父？我觉得也可以我所传的法呢，我是理解它真实的意义比如说有禅堂有寺庙就更庄重，你经过这个仪式的时候，你是一个真正想好了，我真发出这个愿望，下定这个决心改掉这个坏毛病，对不对有佛的见证有菩萨的见证，还有当时在场的有法师还有朋友们的见证，会增强你改变
毛病的那样的一种信心和发心，就容易实现这个改变，是吧？那你这个居住的这个环境周围没有恰当的道场，那自己要在家里要做，也要有这个庄严的气氛，啊，以表示庄严，表示恭敬，表示我对改变我的毛病生出一个巨大的信心，说最好有佛像，也不一定是立体的佛像啊，哪怕是纸上印的佛像也行。哎，对，有这样的一个所针对啊，佛陀对你的见证与加持啊。之后呢，就是做一个简单的准备哈。第一个有一个盆子，最好是金属盆子啊，代表我们的真诚啊，坚硬如钢铁啊。哎，当然金色的更好了，买一个大铜盆也是可以的啊，但是最少是金属的，内外洗干干净净，要倒进去干净的水。干净的水指什么呢？我们的饮用水啊，自来水、矿泉水都行，就代表着干净水啊。佛经的要求是说，那这个净水当中最好还放香料和香花，也叫过去叫香汤啊。对，放上这个有香味的花瓣。如果花瓣上有泥有虫之类的不行啊，要干净的花瓣冲洗干净之后再放进去。这个花瓣是香的啊，要这样子。还有的是有一点点的香精，放上一点点哈，使这个水呢变得有香味，香味啊，佛菩萨会更喜欢啊。最后你看我们点香啊，敬佛也一个道理，对，好，那如果没有这些花瓣呢，有些地区真的没有花啊，你现在要改一下，买花也找不到啊，就不放花也可以，不放香料也可以，但是要净水。对，里面你没有，你把盆洗干净，这水也是干净的哈，就不要弄脏手进去。所以在这个金盆洗手前呢，先在其他的水池里把这个手自己洗干净，洗干净啊。你到金盆洗手里不是在洗那个脏手，在那搓皴搓灰的那样的，不是这样的，是在佛的这个加持下来做这个仪轨啊。对，把两个洗干净的手吧哈，哎，在这个金属的这个盆里头放进去，再翻过来，再翻过去就可以了。之后呢，找提前准备好的干净毛巾或者是干净的擦手纸啊，把手擦干净之后，再3拜9叩啊，感谢佛加持，让弟子某某某改掉我的什么什么的毛病。如果你不怕耻辱感的话，你最好是说出声音来，是吧？说出来，我要在佛前发誓啊，佛也帮着加持我啊，看好我啊，我要戒烟，从今天起不再吸烟了啊，要这样子啊，对，要说出来的时候变得就更加郑重其事啊。当然，我也非常同意，就是你在心里想啊，我从今天起佛加持我，我不再吸烟了。哦，这样也可以，心里想也可以，好吧？但是你的内容要真实，要坚决，要改变的信心要坚决，好吧？哎，其实如果有大毛病的人，还要讲到这个改变毛病，重新做人，因为有些毛病是挺伤天害理的，比如说对赌博呀、吸毒呀、诈骗呐、绑架呀，啊，还有很多就是特别坑人钱的。但是他也好像是合法坑人钱的，这也一样都是伤天害理。所以你只有不伤天害理，才能积功累德，对不对？你至少止住了你行恶的那个行为，啊，你的那个恶业不再继续累积。但是之后呢，你还要去做善事，对不对？到全球菩提道场去做义工，这个是最直白的、最直截了当的行善和修行，这就会积功累德。啊，感恩师父。那师父，那我们每一个人欢天喜地的来参加浴佛法会的时候，通常我们都会利用这样的一个机会哈，有的是带着鲜花来供佛，有的是带着美食来供佛，还有的会带着金银珠宝这些自己认为最珍贵的来供佛。那我也想请师父也为我们大家再讲解一下，我们在佛前供这样的各类的宝贝，哈，对我们自己又有什么样的功德利益呢？
好，感恩师父。好，前面呢我讲到的是浴佛的利益啊，接下来再给大家介绍一下供佛的利益。浴佛也大约也形同于供佛，但是如果我只是浴佛而没有带供品和供养的话，那仅仅叫浴佛。浴佛都有这么多的功德和利益哈，那供佛的利益就更加殊胜更大。像我刚才讲到说，今天我止恶，比如说金盆洗手，我不再骗人了，是吧？仅仅是叫止恶，但是之前你的罪过、你的恶行已经累积了，比如3600万啊，这么多了。现在我开始不做了，但是你做的这个恶3600万还存在这儿呢，你将来就下18层地狱，对不对？这份罪还在这里，只是现在不往上累积了，因为你不再骗人，对不对？债怎么还呢？最快的方法就请佛帮着还。这我们有灾都是念阿弥陀佛啊，是不是啊？药师佛来帮我，观音菩萨来帮我。你借助于佛神灵的力量，他们的力量比较大啊，所以呢，就帮我们消灾灭难就比较好。所以当我们在这个浴佛之后，我们真正要想积功累德的，还是要有供佛。当供佛才会产生更直白的利益，帮我们来去对抗我们的那个罪业。所以呢，就是供养越多，我们消除的我们这个罪业就越多，就是这样子的哈。因为这是末法时期，所以现在修还是容易修，因为多数人都行歪道啊，私心太重啊，贪心坑蒙拐骗太多呀。所以在这个时候大家都学坏的时候，你只要学一点好，你就功德无量，就是这样的就是这样。所以大家都考试不及格的时候，你只要60分就能上哈佛一样。好，我们这个供佛的这个心态要真诚哈。好，讲到这个供佛的利益当中哈，比如说在这个佛前献花，我们会变得健康美丽端庄大方。在我很小的时候，师父就给我讲过哈。但是我说最小的在佛前的献的这个贡品是什么呢？他说最小一朵花也行。我那时候还问，当时我们那个地方没有卖花的哈，都是山野荒郊的概念。就是我在那个草地里头，觉得那个花很美很香，我给它拔来献佛可不可以？他说那是最好了。是你亲自去选花，去摘来的花，去献了佛，不是更好吗？但是我说没花钱呢，其实道理是一样的今天去在城市里头花钱买花供佛也是一样，好吧？所以佛前献花得这个端庄秀丽聪明智慧。那如果在佛前这个供养这个食物呢比如说蒸的寿桃蛋糕呀还有寿面水果还有很多美食还有很多时候供饭对，供这些食物呢，就是你的未来世就会变成富豪未来变富足这是变富足最快的方法，就在佛前献美食好，还有呢，说哎呀，你们这个太低级了，我有钱人，我要供一些好的东西，我这个供黄金珠宝，说那会得到什么呢？未来非常顺利的操一下子就往生极乐世界如果你需要去的时候，你不受在人世间受了一躺17、18年被人伺候那个痛苦完了把你受的皮包骨全身长蛆，你不受这些苦，对不对？该走的时候你就无病而终，还真你的身体还很健康，到你真正该走的时候叫无疾而亡。而亡是肉体死亡，但是你真正的你那个本我就到了极乐世界了佛瞬间就把你接走对，佛菩萨派了一群护法神来迎接你，什么恶鬼邪魔不敢靠近你，你直接到了极乐世界了，就是这样当然有人说我不想死，这不是死，人早晚有一天都要走嘛，你走了你上天下地呢，不知道是不是
这个不用等到那个该走的时候，你一定去极乐世界。哎，还有说，哎，也有人说，哎，建道场，我有土地，我有一块地正好闲着没用，是吧？出租也是租啊，就收那的租金嘛，我不缺那点钱。听说你修道场，啊，我们比如说泰国，我们新开一个禅堂，好吧？我有地，我捐了，啊，好，捐献土地啊，为道场的哈，啊，未来，啊，我们可能想我们的自己的未来，还有我的转世的时候，我不做别的，我就喜欢房地产，我就想做一个超级大地主，可以。现在你有多少亩地？说100亩，未来你想10万亩够不够啊？就是这样子，你会超级大地主，超级大地主再大的就是国王了啊，都没有比超级大地主更富的了。那么成为这样超级大地主的时候，将来因为他这个贡献这个土地修道场利益众生的这件事儿哈，使未来他到极乐世界之后，不用有那个过渡期，不用在那个莲花包里一泡几千万年，不需要，咣当一下的做到9品莲台之上，啊，就是一下就获得正知正见正觉，啊，就获得最高的果位了，都是啊，非常的厉害啊。因为你捐这个地建道场，一个道场救多少人啊？就是这样。所以因为你这样的一个发心而救人无数的时候，当然你是功德第一了，你都不用修了，就是这样子。这是非常殊胜而吉祥的而神圣的一个行为啊。还有在佛前供灯啊，在佛前供灯，你看很简单。其实很多人说我这供灯还真挺灵的，怎么会灵呢？其实很多人很喜悦，但是一直有这个疑问。哎，我在佛前点了个灯，怎么我儿子就吉祥了？我儿子想找个对象，说8年没找上，怎么供灯啊8个月就结婚了？为啥？是吧？哎，我那个腰一直痛，怎么供了几盏灯之后，3天之后我的腰就不痛了？为啥？是吧？我这结婚5、6年，这媳妇就是不怀孕，是吧？一供灯3个月，怀孕了，现在生下宝宝来了，这为啥呢？在佛前供灯，照亮的是佛，照亮的是佛殿，那么与我们这个发心供灯的人有什么关系呢？其实这是一个时空的非常超前的科学现象。哎，其实我们这个时空哈，我们这里我在佛前点了盏灯，把佛照亮了。这佛照亮和我有什么关系呢？你看佛的世界在哪里呢？佛的那个世界是直接可以笼罩到人类这个世界，他那个能量就是说，哎，佛能量说，关照这个孩子，他有这样一个，他是众生嘛，他有这样一个需求，他需要想生个宝宝，他确实有一些罪过，没关系，原谅他了，给他送一个吉祥的宝宝。佛那里别说佛这么思考一下，活的护法神立刻就把这事儿就搞定了，就解决好，那送孩子要几个，就是直接分批的给你，你要不要？就是听起来有点夸张哈，事实一点都不夸张，事实就是这么。是在佛的那个世界是多大呢？他可以将6道以内的众生随时可以帮助你，对不对？所以他的那个世界，他那个境界就形同于来可以几乎帮助我们控制你的生命和整个生命运气的整个状态。所以给你送个宝宝，送点财富，送个金砖，送个装满这个金银珠宝的大仓库，那不是太容易的事情了。反正世界的钱和珠宝就这么多，装到谁口袋不是装呢？就是这样，我就装给你一个在我的面前发心而吉祥的人，求佛的人，他自己受益，但是他们都会变成慈悲吉祥的人，甚至说未来都是成佛的人呐。为什么不把这个好处给你呢？对不对？众生所求就是众生所需，众生所求所需的没有，他不就苦吗？他所求能得到，不就不苦了吗？所以佛帮你就是这个慈悲的理由，就帮你吧。你点灯说照亮我，其实想照亮你想要的那件事儿，对不对？就给你了。当然这里头你最好还有发心，发心你表示你的真诚。再就是说，注印开示传播经文就这些内容太重要了。因为师父的开示和佛的经文有类似的异曲同工之妙，
因为都是在传播的佛的思想、佛的教法，让众生离苦、开悟啊，得到永恒的快乐吉祥，就是这样子。所以这是让众生获得直白利益的最捷径的方法。那所以去赞助、助印、帮着传播啊经文和开示的人呢，那未来一个顺利往生东方琉璃净土，乃至西方极乐世界啊，会获得永生的诸护法神对你的护佑保佑啊，这是多么吉祥的事情！你看啊，所以这件事何乐而不为？因为功德我已经讲得很清楚，就是这样的道理。所以佛法不同于普通神法的原因，就是它有道理可追寻，而且你用这个道理去做人做事，就是最吉祥最好的。那在佛经里哈，不同的佛经也有不同的介绍啊。通常来说，我们念一句佛名佛号，就能消80亿劫大罪啊！这几乎我们这个大罪都全给消了，就是啊。所以呢，就是大家在接下来的这个念佛之中哈，我们就开始用最真诚的心来诵念哈。那么还有呢，就是这一段期间，凡是有所求的一切朋友们啊，一切有所求的，心中有愿望，希望能成就你一件事情的，在这里啊，我的念佛啊都会回向给你。我不一一的都在这说到，但是我先告诉你，好吧？你就放心，你的问题只要在那屏幕上写出来了，或者写信给我的了，我都会帮你这个消灾灭难，佛光普照，达成你的美好愿望啊。所以我们在诵念的时候，就是越真诚越好。好，那准备开始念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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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南无本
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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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师释迦牟尼佛，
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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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南无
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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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本师释迦牟尼佛，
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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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南无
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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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本师释迦牟尼佛，南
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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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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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释迦牟尼佛，南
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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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无本师释迦牟尼佛。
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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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南无本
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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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本师释迦牟尼佛，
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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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南无本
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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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本师释迦牟尼佛。恭敬合十，感恩大慈大悲释迦牟尼佛。好，今天大家的念佛比以往念的呢更认真啊，大家听明白了，也正好也是借佛光普照释迦牟尼佛永恒的这个摄受力来帮大家一起将心聚在这里，认真念佛。这一会儿的念佛，我相信为大家消灾灭难，消除多世以来的一切业力罪过从今之后就会如意吉祥。因为刚才在念的时候呢，我也偶尔看了2眼，大家拼命的在留言自己的愿望，你只要写出来了我就希望让佛光普照，帮大家来实现自己的愿望不管多难的愿望，只要有愿望，我们希望能帮助你，好吧？对，因为我们众生所需的如果得不到就可能苦希望你的一切正确的愿望都能得以实现好，今天我们这个直播的时间就到这里，祝大家如意吉祥，收到；佛光普照，收到；心想事成，收到；幸福快乐，收到。感恩师父。大慈大悲的佛陀，天地间最尊贵的觉者，我以至真至纯之心，感恩您的降临。是你的呵护，让我走出荆棘，是你的妙法，让我身心安康，是你的博爱，让我海纳百川，是你的大愿，让我永世追随。我愿千万次轮回，百
下，寒寒久，与您重逢，承接您的法藏，我愿千万次轮回，将您的慈悲播撒，领弱者品尝甘露，让一切众生自在地下。是你的目光让我看透真相，是你的庄严让我勇于承担，是你为德让我告别懦弱，是你的教化让我得以觉醒，我愿千万次轮回，拜倒在您脚下，寒恒久，与您重逢，承接您的法藏，我愿千万次轮回，将您的慈悲播撒，领弱者品尝甘露，让一切众生自在地下。是你的感召让我迷途知返，是你的智慧让我欲望顿开，是你光芒让我点燃心灯，是你的慈悲护佑天下太平，我愿千万次轮回，拜倒在您脚下，寒恒久，与您重逢，承接您的法藏，我愿千万次轮回，将您的慈悲播撒，领弱者品尝甘露，让一切众生自在地下。